班哥，我到家了，你赶快回去吧，太晚了。听到没？别赖着，赶紧走。青婉，我能进去吗？我有话跟你说。干什么呀？搞得那么神秘兮兮的。行吧，走，也不知道今天有没有回家。这谁搞的？竟然搞这一出！你忘了，晴天是我的小跟班。你？那晴天呢？妹妹，哥们哥俩喝一杯啊！来嘛！你们离我远点，离我远点！哎，小林，小林，住手！知道我谁吗？啊，住手！哎，林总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跑步呀。这么晚了，在我家附近跑步啊？刚刚谢谢你，衣服不错。哎，这么晚不安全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嗯。